好，继续啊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胖。那我们这一次一样是来到位于三义的兵工厂。那这一次骑的地方是三义兵工厂非常有名的一条溪底，叫做脏溪溪，也有人叫它脏脏溪。那还没有看上一集的朋友，可以赶快去看哦。那上一集的话会有拍到我们脏溪溪的入口，那现在这是从中间开始。那上一集的话是都还没有经过任何的比较让人有记忆点的关卡，就中间的关卡都是一些可能比较不好过的石头。那像现在这个关卡其实是之前都没有遇过的关卡，因为之前没有倒这个木头在这边。那相信大家看到片头的时候，有看到山哥抱着这个木头，他当时是想要试图把这个木头移开啦。不过当时我就跟他说，这个木头非常大根，因为它是延伸到另外就是现在影片看不到的后面，就是它的另一节是延伸很长出去的，所以它其实是蛮大根的，应该是不太可能够搬动啦。那因为这木头倒下来刚好断成两截，所以可以从旁边绕过去。那现在轮到山哥来挑战。那可以看到这边其实是有一点高低差的。车头要到那个断掉的树那边吗？然后再调过来我屁股后面。那因为高低差踩不到，然后我们速度又比较慢，所以当时山哥最一开始是选择用牵的。那等过了那一个高低差比较大的地方之后，就坐上车继续想要用骑的。那这边可以看到它后轮有一颗石头是比较滑的。你下面有一个会滑的石头，所以你侧滑了。啊，没关系，你车头一样上，再多上一点。对，往左边，往左边。哦，对对对对对，可以可以可以。可以看到这些石头，只要夹带一些土都会很滑，然后再加上脏兮兮这边的石头特别容易长青苔。三哥好玩吗？好玩，很爽哈。哦，不会太超吧？阿娘喂！那刚刚这边可以看到我们山哥玩得非常的高兴啊。那这边脏兮兮的石头啊，非常容易长青苔。那只要前阵子稍微有下个几天雨，然后等稍微干的时候来骑，你就会发现哇，那石头上面有满满的青苔，超级无敌滑的。所以就会像刚刚这样，山哥可能顶到一颗石头，然后就会非常滑，那原地就会很容易扛胖。那像如果有遇到这种地方，就退多一点，然后在可以加速的地方加一点速度，然后让它在石头上的时候不要让轮胎输出太大的动力，就比较不容易空转。那现在紧接着来到的就是我们本来的第一关啦。那其实这些关卡都已经比最一开始来骑的时候简单的非常多了。之前这一关，我记得之前这一关来是基本上一定要用射的才能射上去。那像现在这样慢慢骑上去是不可能的。不过现在的难度是完全可以这样慢慢骑上去，就先这样摆好，而且这样摆得很稳哦。
然后爬上去之后脚站在上面，然后再开始用一个很奇怪的姿势把车推上去，就可以很轻松，然后又不会有车损的完成这一个小关卡。跟我刚刚一样，车头先摆上来，要摆到上面，一车头摆到上面，脚再开始往上跨。好，脚跨上来，这里变缓很多，以前没办法两段，以前都要用丢的。对，脚踩好再发动。乘客成功上来，那我们紧接着继续出发。那我没有记错的话，下一个关卡就会是准备要出去的地方了。那个关卡也变得非常的平缓。还记得刚出来的时候，我真的是骑到不知道尽头在哪里，超级无敌累的。那时候还很菜，虽然现在也很菜。哦，这边刚刚差一点踩不到地板，这边脚已经滑掉了，然后又硬是给它踩回来。以我的身高来说，这里真的是比较不好踩一点，所以有很多地方要下脚，我就会干脆直接下来用前的，不然真的是踏不到地啊。这一关也本来没有新的，对，这一关我之前真的是，完全没有印象。不过这边右边应该是都能直接上啊，所以是还好。不过如果之后又有下雨什么的，把右边这一个比较平的地方挡起来，哦，那这一关又会变得很好玩哦。可以看到左边这个石头的排列是排成，不知道为什么排成有一点像那种小墙这样，矮墙啦，有点像矮墙这样。前轮进右边，前轮就要进右边了。感觉山哥刚过来的速度好像有机会直上啊，那是过来蛮快的。对，它稍微往前一点，从这边这样。对，非常好，非常好，非常棒。这一次就有在控，对不对？没有爆。刚刚会讲说这一次有在控，是因为我们山哥的个性比较冲动一点，他常常有一些地方可能有小卡关，然后他就会把油门转得非常多。那刚刚这边就比较有忍住那个吹油的冲动。哎呦，没有，还没到关。
那可以看到，现在前面远处就是我们的最后一个关卡啦。不过我们是没有要走那个中间上去啊，那中间上去感觉超危险。那左右只要一有想要下脚，基本上就会摔得非常大力，风险太高了。我们肯定是选择一些水洗沟的路段。怎么射了？那这边也终于见到了我们非常久没有见面的车友啦。从一进溪底，他们就消失了，一直到现在才出现。我脚没办法啊。对啊。这边真的是不知道要怎么一次上，而脚会直接被挡在沟的下面。不过这边这个形状其实丢起来也很安全啦，而车子几乎就会好好的停在这边，爬上来牵起来就马上可以过这一关。那前面终于到我们脏兮兮的尽头了。终于出来脏兮兮啦！那今天的影片就差不多到这边结束。如果有喜欢的话，欢迎帮我按赞、订阅、分享。我是小胖，我们下一支影片见。那下一支影片开始，应该就会是我们的无公轮之旅啦。终于又要开始剪我的无公轮的影片。无公轮真的是很好玩，剪起来又很开心的一个地方。那边就是一个风景很漂亮。好，那大家可以期待一下下一支影片，大家拜拜。